想要暖暖和和过冬，咱的企划取暖乳少不了。取暖乳的配件也给大家弄回来了，瞅瞅咱的面板啊、企划板、盖板啊，还有面板支架。用的都是4毫米厚的钢板，拿在手里啊沉甸甸的。就连没啥承重力的接灰盒，用的都是2毫米厚的钢板。想自己焊取暖乳的朋友，弄套配件回家，准备个煤气棍，2米的3角铁座台，1米的钢筋做炉条，叮叮咣咣、敲敲打打，一个温暖牌的取暖乳呀，就能组装完成，既省钱又有成就感。需要取暖乳配件的，请找罗老板了。